同是一个男性，何必为情心头硬？人欢喜流浪江湖，自由的人生。一个人行东往西，温暖是非心分明，为人来打抱不平。不管声真听，黑暗中为你渡明，天晴做路灯。什么？要小拍针？人若敢死，万夫莫敌，恁大家介意我的吗？当是一个男性，何必为惜拼生命？阮欢喜流浪江湖，自由是过境。一个人无忧无愁，用好人义心断情，为人来扶弱拄强。不管好歹命，黑暗中为伊渡命，永远无惊声。老大，小白亲像在行猪公肉，冤冤相报，哪有啥物好结果呢？最好是将咱的仇人变成朋友，共同为人情义理来消灭黑社会非非乱做的不良分子，这才是漂泊的铁道人啊！哈哈哈！当是一个男性，何必为钱心忧闷？阮欢喜流浪江湖，自由像浮云。一个人逍遥自在，无想情爱，无想恨，为人来帮助困难，是阮的本分。可比是海中一只人义的渡船。